东林哦，卖假呀，免得假情歌。我后来想想的拢知影，你是算好的。因为趁米花子啊，老体大年的时阵，趁一个机会，爬去你林国庆的眠床顶。所以只要想办法，叫警察来抓我，不是抓我，让我向你阿姨，安尼你容易拄着我这个阻碍你麻雀变凤凰的人啊，对吧？宋林浩，原来我是叫你设计去的。国庆，你别听伊胡白讲，你是安尼？我敢胡白讲？我明明记得清清楚楚，三十年前的三月三日，就是我与警察抓走的日子。你当初我伫走路，只要你若有闲，你来路下找我，伫我的耳孔边伸枕头风。讲一挂甜言蜜语，唔只会搞我骗家，相信你会跟我结婚，你会对我一世人。米华，确实是三月出车祸，伊那才会流掉。我会记得遐尼清楚，迄是因为了后，我有替迄个可怜的囡仔做一张法会。然后无外久，宋林峰啊，你又找机会跟我灌落嘴，然后爬去我的眠床顶。原来你为夺阮阿的眠床，爬到我这来。人拢有过去，迄个时阵是我对唔对人。阿哥，迄个时阵的我，有人照顾我，我已经真感恩啦。我哪有通选啊？感恩啊！所以你报答我温情的方法，就是送我去坐监三十年。表叔啊，不怪你最近凄惨落魄，看起来这宋凌峰是真骨力在报答你啊。拢是我因贵离体，我是憨狗，我会相信你这查某。把你当作是布点的阿小，起码这样哦，业力引爆了，搞阮林家阿母安尼家庆不宁啊，拢是我糊涂啦，拢是我家己做的孽，拢是我家己做的孽，拢是我。国庆，国庆，你莫安尼啦，我怪你拍你家己，我的心就痛，我真正无骗你。这几十年来，我是真心的爱你，我讲的拢是真的啊，国庆。签签的，我有讲过啊，我一定吼要跟你离婚。你即马明仔紧签签的啦，然后找一个时间哦，跟我去户政事务所。手续办办的，我这次绝对会跟你等个你你你。你就会继续做你母亲了。